壶。灰灰，灰灰，快来订阅吧！一起来玩大发现，和泡泡壶和鲨鱼宝宝。我们快到了吗？是的，马上就要到了。你听到有什么声音吗？从哪里传过来的？啊，哇，是沙尘暴！小心！哇，泡泡壶，你还好吗？我还好，但我们的地图没有了。我的天，还被撕成了碎片！现在我们怎么办？这些碎片应该就在附近，不如我们问问沙漠的动物们吧，说不定他们能帮助我们。呵呵，好主意！我们一边找动物，一边玩大发现。耶，出发吧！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你来猜猜，那会是什么？啊哈！发现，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我看到一只有毒的小动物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猜一猜，猜一猜，猜一猜是什么？一只又小又有毒的动物，眼镜蛇？不不不，蜘蛛？不不不不不不，咱来猜一猜。不不不不不不，咱来猜一猜。这种动物有两个大钳子，这种动物有一个巨大的毒针。想再试试吗？蝎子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你答对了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你答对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忙的？我们在找地图的碎片，你看到过像这样的碎片吗？是的，我看到它埋在沙子里，所以我把它捡起来了。真的？是的，在这里。希望你们也能找到剩下的碎片。谢谢，轮到你了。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你来猜猜，那会是什么？啊哈！发现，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我看到一只长脖子的动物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是什么？一只长脖子的动物，长颈鹿。长颈鹿的脖子超级长。不不不不不不，再来猜一猜。不不不不不不，再来猜一猜。这种动物的睫毛很长，这种动物的背上有驼峰。想再试试吗？你们好，你们在找什么吗？是的，我们在找地图碎片，像这样的。你在附近看到过吗？见过，我差点摔倒，因为它在风中吹来，正好贴在了我的脸上。哦，对不起。没事，我没事。感谢你的帮助，骆驼夫人。太阳下山了，天要黑了，我们必须快点找到剩下的地图碎片，赶快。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你来猜猜，那会是什么？啊哈！发现，发现，发现，你看到什么？我看到一只毛茸茸的小动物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猜一猜，猜一猜，猜一猜，猜一猜是什么？一只毛茸茸的小动物。就是你，泡泡壶，你有最后的地图碎片吗？不不不不不不，再来猜一猜。不不不不不不，再来猜一猜。这种动物有大大的耳朵，超级巨大的可爱耳朵。
想再试试吗？嗯，是耳廓狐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你答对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你答对了。你好，耳廓狐。你好，我们有一个问题，你有看到像这样的地图吗？你是指这个？我在这里找到的。哇哦，我们找到了宝藏！你想打开看看里面有什么吗？当然。哇哦，里面有好多有趣的玩具。是的，让我们一起玩吧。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找宝藏实在是太有趣了。下次再见喽。嗨，朋友们，快来碰碰狐 Plus 畅玩各种趣味游戏吧，立即免费体验。